欢迎南海口译哥啊！两年前哦，石破天惊，以那么年轻哈，这样的资相关的资历也不是很够的情况之下，当了美国的哦，这个驻处的政治组的组长，大家哗然啦，好，争议很大。但是两年之后呢，他现在告诉大家他要回来了，他要选台北市的议员。不过昨天最让我吃惊的哦，其实是吴怡农的回应啊，为什么呢？哇，感觉喝了不少，来听他的说法。您知道这个口译哥赵怡翔好像要回来参选台北市议员，你有知道这样的消息吗？那我们其实市场上现在讯息非常的多，但最重要的还是鼓励大家有兴趣从政的人，提早做好规划。那因为呢，我们一定要推出最优秀，最优秀的人选给台北市民来检视的。所以有听闻这个消息了吗？现在我听到了。如果他有派系顶啊，会有比较好。那目前知道他哪个派系？我再说一次，有更多的人愿意参加我们的政治，愿意投入公共事务，这是好事，我们绝对鼓励。那至于民进党的这个初选的制度呢，有没有我们的机制？为什么我说会有错觉，就好像喝了不少啊？事实上是没有啦。但是你听他讲话前后那个逻辑都是跳来跳去的。原之你怎么看？感觉是有被突袭啦，就是说被忽然被问，没有准备好啦，就是他真的可能真的不知道口译哥要回来选市议员这件事情啊。所以你是一般幕僚不是会帮忙记者问说啊，你们今天对主委有什么问题要问？那所以说他是不是有难言之隐？不知道。你讲重点，因为一般的政治人物如果做到首长级的，是有幕僚会先去收集媒体的题目，所以被。他可以显现出被突袭的感觉是还蛮奇怪，而且你有发现他回应，他以为他在做投资是不是？他说哦，现在市场上有很多不同的讯息，是市场的，这个是投资。他去参加那个活动是电子产品的，他前面致辞说啊，我们现在台湾电子产品的市场很棒，他可能还来不及切换那个模式，还没有切换成那个台北市党部主委的位置啦。那这个口译哥回来这件事情，我是这样子看了，因为我得到第一时间看到这个讯息，我就觉得非常生气啊！大家想想看哦，口译哥当初去外派到驻美的政治组长，是多么有争议的一件事情。第一个，大家说你有这个能力吗？政治组组长那个是多少外交官他历练很久之后才能做到的位置，梦寐以求，梦寐以求的位置都不一定有哦。然后你直接坐直升机咻咻咻，你就直接到美国去。然后第二个，他的薪资啊。后来吴钊燮有帮他澄清啦，说哎呀，他没有领很多啦，他一个月薪水是21万加上6万的房屋补助啦，总共27万多，还真是不多。对，结果你知道最好笑是口译哥的反应，他的反应说没有，我没有领那么多啦，我总共薪水是领15万，因为你还要扣掉所得税，你还要扣掉各式保险跟开支。有人薪水这样算了吗？耀州，我问你一件事情啊，如果说我们比如说我们毕业之后，我们20年后开同学会。如果我薪水一个月可以30万，我应该很骄傲吧？因为薪水代表一个人价值啊。就口译哥自己都觉得领太多，不好意思，想方设法掩盖自己的高薪，就代表他自己也都心虚嘛。然后结果后来这个口译哥的任命还被监察院原之，我可以先跳着问一个问题，我们时间不多了哈。他到底回来台北市有没有可能选内湖？因为有一说他是内湖人，然后内湖听说现在是全台北市最好选的。我是觉得高嘉瑜去当立委就让出了4万票，哇，肥滋滋的4万票。还有黄珊珊啊，他也不在啦，他也是4万票哦，所以变成这一区很好选啊，他又内湖人，天经地义啊，那有没有觉得说小英南海应该去监控选区？他要去监控选区啦，他是一这么样的人才到美国2年多驻美的政治组组长一定要选监控选区好不好？如果选那么简单的就埋没这个人才，但是我刚刚回到一个就是小英南海这个问题啦，就是你有发现蔡英文现在正在培植自己的人马啊？你看他口译哥为什么叫他选举？选举才有政治实力啊！因为蔡英文可能就他有参考到李登辉前总统和陈水扁前总统的经验嘛，这几位前总统下来之后，其实都有派系在支持他，所以我觉得蛮诡异的。我们就看到说这个英系啊，国营事业的人士啊，好像有英系要壮大哦，很多人哦想要这个卡进国营事业，还有包括今年过年，这个蔡英文破天荒第一次哦，他以前。其实对英系没有什么特别互动，可是今年过年还特别把英系所有人找来。那当时因为段宜康狗狗的事情嘛，他就说啊，谁是狗谁是狗这样。好，那施一方原本也说可能会去接交通部长哦，他也是英系人马，所以很奇怪，总统最近好像对壮大英系动作连连。主要是他在3年就要卸任，他必须要有他自己的人马。那他现在比如英系掌门人陈明文嘛，陈明文也毕竟也有点年纪了，而且陈明文他儿子要开珍珠奶茶店都开不了，所以可能蔡英文对他能力也有点怀疑啦。所以他现在都挑一些年轻的，你有没有发现？像赵怡翔啊，吴怡农其实也被他吸收了，是蔡英文排除吴怡农没办法选主委的条件。然后甚至于我觉得他也想吸收黄杰，因为你看黄杰那时候。